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咸阳里老鼠的快乐生活》，我是李三只。现在我正在模拟驾驶飞机。动摇，请求坠毁。坠毁失败。光是模拟的直升飞机驾驶已经够好玩了，所以我们今天打算看能不能去操作一下真的直升飞机，也给自己的人生多加一个技能点。我们今天要给大家带来这辆小车呢，跟飞机有一点关系。这家车企呢，曾经在战斗的时候，它也做出来飞机，跟当年的斯柯达一样。我们可以看到啊，今天就是车子钥匙。今天我们给大家带来一辆2017款的阿尔法罗密欧朱丽叶 2.0T 的低功版本。说到这有点怂啊，因为这也是通过B 站还有微信后台，我之前在闲里老鼠的后台里面说过，大家想看什么车，如果某一个车型投票比较多，我们就找来或者买来给大家做一下。这是一辆17款18年上牌的，只跑了1万多公里的二手的朱丽叶。这辆车当时新车的售价是29.8万，如果说你就不算加装这些东西，这个车裸车全部办下来在33、34左右。目前过去1年在二手车市场里面的价格呢，28万，稍微往上这样的一个价格。为什么我花28万我要买辆准新的阿尔法罗密欧呢？就是因为它的外观非常的小众，非常的漂亮，尤其是红色。我记得前两天看一个电影啊，推拿，它里面讲一句话，他说这个漂亮是会影响到爱情走向，大概是这个意思啊，就是漂亮对于产生爱情这件事情很重要。那没错，很多男人跟阿尔法罗密欧朱丽叶的爱情都是从看到它的外观开始的，不仅仅是因为这个车操控怎么样，那些都是后话。首先它的外观的回头率真的特别的高，最重要的不是它的灯，你看左右两边这个灯呢，乍一看有点像86 BRZ， 就是因为中间这个三角区啊，男人对于这种三角的东西是没有办法抗拒的啊。中间还有一个小圆的东西，这就是阿尔法罗密欧的标志啊。大家可以看到右侧的位置有一个龙形蛇啊，左侧的位置有个十字路口，代表了一个龙形蛇被堵在了十字路口的意思。开个玩笑啊，这其实是一个很长一段历史啊。感兴趣的朋友可以上网搜一下，这边代表十字军。最丑的一个地方在哪儿呢？我们把拍照摘掉，真的违和感特别的强。走到侧面，我们再来看一下，28万买辆准新的低功版本，我们都能得到什么？18寸轮毂，这18寸轮毂呢，它是一个中高配里面有的，最低配轮毂比这还难看一点。阿尔法罗密欧想要好看，必须要从脚，除了前脸你没有办法改变以外，就要从脚做起。一套4万块钱四叶草轮毂上了，再换一个 PS 的米其林轮胎，开起来后那种感觉完全就不一样了。然后我们打开发动机舱，能很明显的注意到，阿尔法罗密欧为什么说操控那么好？它整个发动机的重心是比较靠后的。开起来以后呢，为什么我们之前喜欢宝马的直六，也是因为最后那个缸都快塞到车体里面了。靠左侧加强筋后面那个位置这一块好像跟普通的车不一样，它少了一个特别大的一个真空助力泵，它不是那种老式那种机械式的，踩上去有虚位。也就是说，你在二手车市场里面，你再买阿尔法罗密欧，你稍微试驾一下，你会发现它的刹车特别灵敏，你踩一下它有反馈，轻轻动一下它有反馈啊！这一切都归功于这个啊，电子刹车助力泵。一个女孩足够漂亮，会让你喜欢上她，对她产生兴趣，但是它里面也足够有内涵，有学识。然后你能跟他很好的相处在一块儿，你就会爱上他。阿尔法罗密欧你坐进来以后，你别的地方都不用看，兄弟，把你的眼睛放正下方看，就是你手里面握住这个方向盘，它特别像那个平底煎锅那个锅底有那种螺纹状的金属颜色的绚丽感。变速箱是采孚做的8速的变速箱啊，这没有什么太多要说的，反应也比较快，而且在市面上也是最成熟的8速产品了。这一块呢是一个模式的一个选择 ，D 档我的最爱，就仪表盘这块是红色的，就运动模式。N 档呢就算是一个是普通模式 ，A 档节能模式。在 N 档和 A 档的时候，你会感觉到这个方向盘简直轻的离谱啊！我现在给大家打个火感受一下，这原地啊，兄弟们，原地打出就跟那个电车的感觉一样。非常的轻。OK， 我们都逼到这么长时间了，几乎这个车你看没有什么特别大缺点，28万对吧？很优雅，很好看，然后内饰也非常的装。
那么问题出在哪儿呢？兄弟们，往 B 柱往上看，镜头给到这里，这个车就是强行强奸你要加的这个星空顶，就一股浓浓的那种乡村夜店风，看上去特别违和感特别强，而且特别劣质。OK， 我们把这辆特别性感的意大利名车阿尔法罗密欧朱丽叶开到路上。你光把这个名字念出来的时候，你就会觉得特别有仪式感。大家想想，意大利品牌都是什么车？法拉利、玛莎拉蒂、兰博基尼、阿尔法罗密欧。哎呦，你的同门兄弟们都是100万级别的，都是超跑级别的。而你只跟入门的宝马3系是一个级别的。朱丽叶这个车开起来后是什么感觉？真的是有点像你在看一个只有90公斤、身高1.63米的一个芭蕾舞演员在你眼前跳舞，你在跟他交互的过程中，你有那种感觉。但是当你切换到 D 档的时候，他给你这种反馈不轻不重，恰到好处。还有一点，就这辆车在变道的时候，给你心里面那种踏实感。哇，简直在30万以内的这个二手车价位里面，可以就是说用4个字来形容，无与伦比。哇塞，这太棒了！因为这辆车呢，它是有一个叫虚拟转向轴，那个英文单词什么很难读啊，我不太清楚。它就是可以让4个轮胎在你在极限驾驶的时候，4个轮胎与地面都是保持着垂直关系，就像现在这样。你在一把方向再打过来的时候，你会感觉到车轮的附着力虽然是一个后驱车，但是附着力给你的信心足够有。意大利人在造车的时候，他们的造车手典里面、法典里面啊是没有稳定性这3个字的。阿尔法罗密欧它的车出现问题，你是没有办法把它归纳成为一组数据和案例。之前不是有句名言吗？就是1000个人心里面有1000个哈姆雷特，在我的心里面就是1000辆意大利车有1000种匪夷所思的问题。所以这么说了，你要买这么一辆车以后，阿尔法罗密欧的维修养护成本也是要高于同级别30万以内的 BBA 的。它修车首先非常非常的贵，保养也要比 BBA 贵。像这个车呢，小保一次1800，大保一次2800的费用。你要是换一次杠子，你要喷一次漆，你就明白到意大利车为什么叫汽车里面的贵族，因为它是真的贵。哇塞，太夸张了那个价格。在北京市区里面，我们开出来的油耗是12.8个，将近13个油的油耗。在高速上面呢，这辆车的油耗我们现在也跑到了7.8啊，接近8个油。所以它虽然发动机调教是一个低功版本，但是它一点都不省油。那么除了油耗高比较贵以外，还有什么小槽点呢？我觉得就是这个蓝牙了。阿尔法罗密欧的蓝牙呢，如果你想有一个新的连接到这个车上面，那么你就需要把这辆车停下来，切换到 P 档模式下面，才可以进行蓝牙的连接。大家都可以想到啊，这个肯定是为了行驶安全考虑。但有没有考虑到副驾驶的人如果想要连蓝牙的话，还要主驾驶人停下来再连蓝牙，是不是有一点小麻烦呢？OK， 开了2个小时，我们现在到直升飞机驾校。今天闲人李老鼠就要学习新的技能了，开飞机，不是打啊，是开。OK， 李老鼠的制服诱惑已经完成了。这是我今天的大哥，
文达哥啊，文达哥今天是我的飞行教官。今天这辆二手机啊，不是这辆飞机，新机由那个文达哥给我们介绍一下基本性能，还有基本操作和基本常识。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美国罗宾逊公司的222直升机的一些基本性能参数啊。这架飞机呢，能飞的高度大概是14000英尺的密度高度，折合成我们米的话，也就是4000米左右的高度。然后这个飞机大概的航程呢，能达到500公里左右。它最快的时速能达到102节空速，折合成地速的话，也就是150公里左右。然后它每小时耗油是8加仑。这架飞机现在的市场价格大概240-250万人民币左右，因为它这个不同的配置啊，也价位也是不同的。好，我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直升机怎么起飞、开车这个基本的操作流程啊。我们这个中间这个叫驾驶杆，这个驾驶杆呢，主要是控制着整个机体的前后移动的方向。开飞之前呢，要检查这个操作的驾驶杆是否活动自如，有没有卡阻和卡滞。然后我们脚上要检查这个方向舵，然后左手这个呢，我们要检查这个叫总距杆，总距杆升降要检查一下。基本的检查完毕之后，然后我们就要把电子设备打开，准备请示开车。首先我们把总电门打开，然后频闪灯要打开。打开之后，我们把电台也要接通。等我们请示同意之后，然后我们这边就可以正式申请。准备开车了。OK， 我大哥都已经给我教完了，现在呢，他已经去准备要飞的飞机了啊，开始真正的模拟训练，走了。汤姆少校，呼叫地面控制。Ground control to Major Tom. Take your protein pills and put your helmet on. Ground control to Major Tom. Commencing countdown, engines on. Check ignition and may God's love be with you. 大概15分钟的一个体验驾驶，我在空中左右试了2下，很刺激。但是我现在的胃里面感觉就有一个漩涡在转，你知道吗？在空中的时候就刚开始上去还挺兴奋的，看一看景，看一看湖。后面就只有一个表情了。直升飞机的驾驶的刺激程度真的是比车就是过弯的时候那种计值要大很多啊。所以今天也算是体验到了，也懂得了一些直升机的基础驾驶啊，按照上面的手册走啊。希望以后有机会再驾驶更大一点的飞机。这一期闲人聊鼠的快乐生活到这就结束了，感谢观看。下一期想看什么车，体验什么样的事情？通过留言弹幕告诉我，我们下期再见。我是老鼠。骚呢，兄弟，李老鼠说车，了解一下。